你不是说你不回来了吗？我不回来，这家都得让你吃黄了。那抖半天了，你不行我都吃了吧这一锅？吃不了。你再这么等黄米饭吐了一会儿，我更吃不了。还臭，整整。我整啥呀？干哈呀？这么粗鲁呢？怎么？啊，今天给你整了7个菜，这回有家庭地位了吧？北斗七星下乡了呗，全是咸菜，一点油水都没有。荤油，或者好吃又顺溜。那不能直接都顺溜出去了再啊？一点肉都没有。烧鸡，就这一丢丢呗，就是啊。这么卤，这肉呢？孩子吃了呗。我想踹你一脚。你知道你是干啥的吗？我工人。你知道我是干啥的吗？你干啥的？打工人。你还打？这怎么现在又干啥呀？这过期了这玩意儿。过啥期？跟这样豆奶有营养。这么大的量，这不后排气都得冒黑烟的。没有多少，不贵。你不贵，你就这么大的量，它不也得这一袋不得20-30啊？没有，没有，你停吧，没人愿意看，你要打广告吧？行了，别整那么多，我不是那 V8 发动机呀。我接孩子去了，得上古筝课呢。这可能到月了，这脾气，走了，我必须得下2袋火鸡面。烤冷面卷臭豆腐，当，来2个辣条，噔，昨天剩的鸡排，就是这个味儿。越臭越香，哎呦！趁我媳妇没回来，快点吃，先把它吃完。我吃完辣的不能喝热的。我从山东来待着了，我操！哎，我就不相信你能有多辣，黄二皮脸，我脸皮厚。连着。干啥呢？没干啥。这忙忙叨叨的干啥呀？啥没干啥吗？我看看你手上底下干啥？啥都没有，口风琴。我看看。口风琴嘛，看我给你吹一个啊，哒哒哒的一哒。这给孩子吃吧，这一天馋的要命。你给我一块儿行不？一块。这啥玩意儿？这啥时候整了个鸡排？我看都吃了，可能儿子买回来放这玩意儿。儿子买回来放你这儿了？沤着。你沤是啥沤是？给你个梨。真的？给你吃个梨啥意思啊？你要距离呗。对，这就是看你怎么整个距离。这玩意齁黏的，我真吃不进去，我不吃。